好，今年、明年和去年，好，今年、明年以及去年。好，我们再重新读一下，Briefly, this year, this year, next year, next year, last year, last year, OK。好，那么注意一下，这几个词组的前面呢，都不能加什么呢？介词，不能加介词。不管就是后面，比如说 this month, 月或者什么呢？啊，星期这些的时候也是一样啊。这三个词前面一般不能加介词，因为在我们汉语中的习惯说，在这星期或者在下星期都是要加介词 in 的。那么在英语中它是不加的。OK， 注意一下。我们看看下面一个比赛，好 ，Reality Race。Race， 我们来看看车赛应该怎么着呢 ？Car race，OK、okay。好，那我们看看这两个词组。好，那么这两个直译活过来都是在什么呢？在比赛中，那么他们还是有差距的。我们来先来读一下 ，Race in the race，in the race，at the race，at the race。好 ，in the race 表示在什么呢？比赛中，好，比赛中你是什么呢？参赛者对不对 ？Participant， 你是参加了这次比赛啊？你在比赛中啊？那么 at the race 表示什么呢？你在赛场，你在赛场，你可能是 audience， 你可能是观众啊。那么你有可能是什么呢？啊，裁判等等，反正在赛场。OK， at the race， in the race， 在比赛中。好了，我们请大家把这两个词再跟读一下，好，读出来 ，Rianfi， in the race。In the race, at the race, at the race. OK， 以及呢，我们刚才说的什么呢？车在什么呢 ？Car race。好，再读一下 ，Rianfi， car race, car race. OK， 好，我们来看看，大家来造这样两句话，大家看能不能说出来。好，那么在我们城镇的附近，这个词组应该怎么说呢 ？Near our town， 完这个 near our town, near our town. OK， 在我们城镇的附近呢，在我们城镇的附近，每年都有一场车赛。某处有某物，应该用哪个句型呢 ？There be 句型。OK， 好，单数，在我们城镇附近每年都有一场车赛，一起走。One two is a car race near our town every year. Every year, not every day, right? OK， 好，下面说啊、在1995年 ，Rianfi in 1995 in 1995。好，那么在1995年呢，有一场大型的车赛。那么大型的车赛是1995年，应该用什么时态呀、啊？过去式，好，那 there be 也是一样的变化，好，一起来走 ，one two， there was a big race in 1995， there was a big race in 1995， OK， 我们看看比赛中，那么当时肯定是过去了，对，比赛中呢有20辆车在比赛中参赛了，好，一起走 ，one two， there。哎，过去 be 动词 are 的过去式应该怎么说 ？were 好，再读一下 ，Rianfi were 好，比赛中有20辆车，一起走 ，one two， there were 20 cars in the race， very good， OK， 好，下面说啊、我的朋友呢，我的朋友们和、我的朋友们 Julie 和 Jack 呢也在赛场，怎么说呢 ？My friends Julie and Jack。Were at the race too. Were at the race. Very good. OK. 好，那么这是这个词。我们再看下一个单词是城镇。好，读出来。Rianfi, town, town. OK. 好，下面人群。Rianfi, crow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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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rowd. 我们看看这个单词能不能给大家再讲讲别人。好，我们来看看这个单词。好，我们看第一个词。Rianfi, crowd.Crowd, crowd, crowd. 好，这个词呢，我们看看本科书给的是名词的用法，但是这个词还可以作为一个动词来讲。我们看，作为名词是表示在人群或者是啊人堆这个词。我们说在人群中，我们来读出来。不要费 ，in the crowd, in the crowd. OK, very good. 我们来举一个例子。好，下面说他们正站在人群中，应该怎么说呢 ？They are standing in the crowd. Very good. OK.我们看看下面这个词作为动词呢，表示拥挤、挤进什么什么 ，OK， 挤进什么什么 ，crowd into， 挤进什么什么 ，OK。你看，一般来说，我们大家熟悉的这个啊、上公共汽车这个词组应该怎么说呢 ？Get on， get on the bus， right， OK。一般咱们熟悉的都是 get on the bus， 对不对？上公共车，我们来读出来 ，Rianfi， get on the bus，
get on the bus。其实呢 ，get on the bus 并不是说什么呢 ？get on the bus 我们指的是什么呢？就是比较轻松的什么呢？你看就随便什么呢？你就上，就把车门打开，自行这个公务车你就上了，是不是？但你想想咱们每天的这个生活状态，这个三百路车或者是这个16只或者反正非常拥挤的车的时候，你看你要是女士的话，还你早上出门穿着漂亮的裙子，然后打扮的又是非常像款款的那些，你想想你能够在公共车上你还提着裙子这样上去吧？上不去吧，我觉得一般在那个时候应该是好像就是男人就非男人，女人非女人了，那时候歇斯底里就冲上去，是不是？这时候这个词组其实更贴切的应该是不是这个词组 crowd into， 对不对？ OK， 好，我们来读出来 real fit， crowd into， crowd into， crowd into， crowd in。 OK， 这个词呢是 crowded， 这个词加后面加个 ed 呢有两种用法，这个词可以作为动词的过去式，你比如说昨天早上我挤进了公车，可以这样来用吧，对不对？好，昨天早上 crowded， 也可以这个词作为一个单纯的这个形容词来讲，表示拥挤的，好，拥挤的 crowded。 好，拥挤的这个词用法比较多，大家最好能够掌握好。好，我们把这个单词再请大家跟读一下。好 ，Ryan Fee， crowd， crowd， in the crowd， in the crowd， crowd into， crowd into， get on the bus， get on the bus， crowded， crowded。 你下面我给大家用英语描述一段这个咱们每天的生活，我都用这个 crowd 的各种形式，你看你能不能听懂这句话意思。 OK， Well， my life is just terrible. Every day I have to get up very early and go to workAnd I work in an office. I am very busy every day. My boss is very cruel to me. I have to work very long every day. And I don't have too much money to take a taxi or buy a car. So every day I have to go to work by bus. And every morning I go to the bus stop andI have to stand in the crowd for a long time, and I have to wait for the bus. And when the bus comes, and everyone tries to crowd into the bus, and it's very crowded in the bus. Well, yesterday morning, I got up very late, and I rushed to the bus stop. It was very crowded there too, and I was standing in the crowd.When the bus came, and I crowded into the bus again, of course, it was very crowded too. I had to stand in a crowd. And, that is my terrible life. Understand me? 无数个 crowded crowd 是不是？都是用这个词。好，这我刚才描述的这段话是用。我说哎呀，我的生活简直一团糟透了，我只是个小职员啊，每天呢我的老板对我还很糟糕，每天我得工作很长时间，我的薪水也不高，所以没有钱去坐出租车，也没有钱去买车，然后呢每天呢我得挤到公共车站，每天那个公共车站拥挤的人群，当公共车来的时候大家就什么呢 crowd into the bus，挤进什么公共车里同样的拥挤，那么当然我也没地方坐了，然后呢我只好就站在那个人堆里。昨天早上我起得很早，我用了过去式，对不对？然后当然冲到 rushed 啊，冲到那个车站。那么同样 the same situation 也是一样的道理，也是一样的情景，还是非常的拥挤。那么这个车来了以后，我还是就过去式了，对不对？ crowded into the bus。那么同样的挤进那个公共车，但公共车里当然依然的什么呢？ crowded 拥挤。那么这就是我的 terrible life， 这就是我什么呢？糟糕可怕的生活。I hope that, but if I can study English very well, 但是如果我想我能够把英语学得非常好的话， my life will be better， 我的情况会有所改善的， right？ 我们把这个单词再跟读一下， hurry up， crowded， crowding， get on the bus， get on the bus， crowd into， crowd into， in the crowd， in the crowd， OK。我们再看看下面一个词，站立。OK， 好 ，reactive stand。OK， 好，下面一个使人激动的 reactive exciting。OK， 好，下面一个正好恰好 reactive just。OK， 好，结尾结局 reactive finish。好，我们看看这个词是我们要讲的一个重点单词。好了，我们看看这个单词，我们把读音再正一下 finish。 好，这个词可以作为一个名词。好，我们看读出来 unexciting finish，
I exciting finish， 一个令人激动的结局啊，一个令人激动的结局。I exciting finish。好，这个词呢，作为动词的用法，大家是要重点掌握的，尤其咱们需要以后参加考试的朋友，这个用法一定要会。OK，finish 作为动词呢，基本常见的用法有这么两点，一个是 finish 后面像什么呢？名词啊，完成什么什么东西啊，完成什么呢 ？Finish your work， OK， 完成你的工作 ，finish your homework， right？ OK， so you must finish the work on time， 你必须得什么呢？按时完成这项工作，好 ，you must finish the work on time， OK。好，那么看作为动词呢，还有一种法就是 finish 后面如果跟动词的话，必须要加动词什么呢 ？ing finish doing something。我们来举个例子，你看看。好了，我请大家来读一下这句话，你看看 ，I finish reading 什么呢？上星期呢，我读完了那本书。好，后面是动词，所以加了 ing。好，注意一下，我们再读一下 ，Ryan，I finished reading that book last week。I finished reading that book last week。好，这个用法必须要会的一个书面需要大家注意的东西。我们再看看下面获胜者这个词。啊 ，Ryan，winner。Winner 啊，这个词呢，如果把 ner 去掉 ，win 这是表示动词，表示赢得啊，赢得 ，win 是赢得。好，下面一个什么什么之后，那么我们就不说了。Hurry up, behind 这是介词。我们看路途这个单词 ，hurry up, way。OK， 我们看看这个词。好了，我们看看这个单词。好，路，好，这些词呢都是表示不同的路。我们看看，好 ，runway， way， road， not road。好，注意发音。好 ，runway， road， road。OK， this one， runway， street， street， path， path， route， route， highway， highway。啊，首先这个 way 这是什么呢？这是一个人们想象出来的路，好，抽象的一个路，叫个 way。你说在你回家的路上，或者在我去北京的路上，或者在我通往成功的路上，好，成功的路，或者去北京的路，或者去这个回家路上，这些路是不是都是想象出来的？你今天可以从知春路走，明天也可以从什么呢？这个四环走，是不是？这个路呢，就不一定说一定是哪条路，它实际上就是在去回家路之间这样一个抽象东西，对不对？成功的路，你可能是靠父母，也可能是靠自己，反正总之就是这个并不是具体的放在那个，而是你想象出来的路，对不对？所以为这个作为路途的时候，它是更抽象一点。我们看这个单词 ，road， 这个词更多的指什么呢？城市与乡间之间的路。好，城市与乡间的路，road，OK， 城市与乡间的路。那比如说我们大家熟悉的国道，什么什么109国道，或者这个那个国道，经常用这个单词 road。或者我们大家说的这个什么呢？这个三环、四环或者这个词呢，一般就是或者是叫三环，你看 three ring road。三个环，这样翻译也是可以。实际上大家更多的看到的是什么呢？像这个桥或者这个什么路啊，都是按照汉语拼音来翻译的。大家看到什么呢？就是名片当都是基本上说三环 road 这样来翻译的。或者你看比如熟悉的什么花园桥、航天桥或者紫竹桥什么的，它就是没有说按照紫色的竹子这样来翻译 purple bamboo bridge， 这样不是这样翻译，它是什么呢？紫竹桥就是按照汉语拼音来翻译这地名。 OK，好，那么这个更多的指城市与乡间之间的国道，那些都可以叫 road。 我们看这个单词 Harvey Street 这是什么呢？街道。 OK， 好，这是街道这种路。好，那么说到这个街道，我们应该还有一个单词给大家说说看。好，这个词，来，我们来读一下 ，lane。好，那么一般街道这个词都是比较宽敞的这种街道，是不是？那一看我们说这个北京的话，像什么胡同，是不是？或者是在上海的话，应该叫什么弄堂，是不是？还是里弄什么？就是那种比较就楼与楼之间比较小的那种路叫什么呢 ？lane 这个词，好，胡同啊，这小路啊，那种建筑物之间的。